没吃过这样鱼，没吃到。饭店做哪个味道？好吃。随机进家做菜，家里有啥我做啥。走。奶奶你好，在吃早饭吗？今天中午我想为你们做顿饭，请俺们吃饭，就在你家给你烧顿饭。我年年都买点菜，今年子我实在很大，这就天天吃你咸菜呢。那今天中午我为你做道菜，好吧？好，走。要看看冰箱。你看都拐杖，我也拄拐杖，他也拄拐杖，他也不能动弹。他83，我81。哎，你看是不是同意吧？同意。看看冰箱里有什么？冰箱还挺干净的。这个现在还是冻着的。这个好像这个肉不新鲜了。不新鲜。老头阿良有病，人家来瞧的看的，炒小几个都给我送来。我跟的人呢也很好。人好。我当过妇女主任。这个民兵营长，团支部书记。那么厉害。必须的。还是现在没有什么，那我们要不就到市场去买一点。你们吃不吃鱼呢？鱼虾肉什么的都吃对吧？都吃。好的。哎呀，不要买，我们洗过血好吧？跑会不要买。那这样子，哎呀，我们去市场去看看。我们今天买点鱼，看看有没有虾，买点虾。哎，有没有虾卖啊？就这么多了。好，全部买了吧，因为它可以分2次吃。那挑最大的鲈鱼，因为鲈鱼的刺比较少。那2个不要钱，你看这怎么弄呢？1块钱1个刺。走到这个肉这边，我突然想起来，我们鱼拿什么来烧呢？哎，我想加一点肉在里面。都在我们来烧鱼，来这个香菇啊，体现这个香菇的味道。因为那个老人在家确实是比较困难，所以呢，我们想尽自己最大努力吧，能帮一点。哟，哎，你好，我们买点油，买点米。哎呦，你就晓得我没米吃了，就一点都不加啊！我就是没米吃了，就没正好我们来了的。你看这没有米了。我们买点虾，买点鱼。哎呦，你这买这个这么贵的干啥？哎，没事的，你看。哎呦，你买这个干啥？哎呦，这么贵！我去换个衣服。给我衣服穿啊！没事，我穿衣服干活不方便。刀有吗？刀有。好，我来拿。哎，这个刀挺快的，不用磨的。阿姨，这个刀谁磨的？对，老头磨的。这刀磨的好快啊！洗好了我放在里面。鱼洗好了，现在还有虾。这个虾你把它放到冷冻箱，把它冻起来。冻这个虾就是活冻，也不用洗的，就是活的嘛。去了2个豆豆，留2个干的小生奴，我们要来家吃啊。小孙女马上就回来了。好的，够了好了。我留的给小孙女吃，这虾是好的。这个有点像办大喜的感觉。你看，这是在露天的厨房啊，露天的配菜间，开个背轻轻的开个背。这里面有虾线把它给敲掉。没弄完过，咱那弄过。然后弄好以后，把这虾要摔一个翻下来转，把里面的虾线给转掉。我就放在这里面了。哎呦，你这就算俺们孙子了，哎，你看我这80多岁人了，可算俺们孙子了，就当我们是家里人回来了啊，就这样，就当自己我自己孙子了，不，他们的孙子，就算俺们孙子了。对，奶奶，你有几个孩子？2个儿子，大的在南宁，小的在家了，去年动手术，我没跟你讲吗？这手术动的，去年1年没干活，今年1年没干。我看了一下这个厨房，这个灶也好，那个都不是很方便吧？我们弄一个简易的红烧鱼，这是生姜葱切成叶子。哎呦，我的腰！香菇也是切成丁，把肉切成那个也是丁。对，平时我们这个干烧鱼都是炸完以后再烧。这种环境我们就不炸了，好吧？很多网友讲我喜欢用这个豆子，因为豆子它烧鱼特别的有清香味。好了，这个我们准备好了。叫老头来烧，给你生理气。好，水倒里面，葱姜香菜放里面，烧开这是烧鱼的配料五花肉、香菇、小葱、姜、蒜、豆米。哎，对了，豆米。一会我烧好以后拿小锅烧压以后，往鱼身上一浇。这个鱼香的味道就出来了。我们加了盐，在里面做一个有底味加点油，加多少油呢？1勺子油就行了这个时候把鱼放进去，这个放在里面，小火煎8分钟，不能大开适当的打开看看，还是没有大开，就不需要大开。一大开的话，这个鱼就容易做成鱼汤了。鱼香口少不了这个豆瓣酱，
把这个剁一剁，因为剁碎以后，它吃在嘴里面，不造嘴啊。有声好香。很香的啊。走，要适当的用这个勺子啊，你看，浇点汁上。对，浇点汁才。那这个时候我们来调这个汁，加入油，肉放里面炒一下，把这个肉里面的油啊给煸出来。为什么我把这个锅盖拿走了？是因为我怕这个大锅控制的火候啊不是很好，所以呢，随时要看着。要看着，对对，生姜、葱、蒜放到里面，对，豆瓣酱啊，豆瓣酱要煸熟，这个是生的嘛，我们要放里面多烧一会，把这个豆的涩味啊给煸掉。香锅有的人可以在上面的话焯个水啊，炸一下煮一下都可以，但是现有的条件，我们直接放里面，煮鱼的这个汤嘛，加点汤在里面。加鱼汤。对，这样有鱼的那个鲜味啊，你看，那少调一点这个糖，加一点点啊。醋呢分2次加，第一次加增加这个醋香味，第二次加是起锅的时候丰富一下的鱼的那个鱼香味。我讲能不能来的这年轻人就烧的就好。你看勾芡啊，勾了黏了，你看勾到这种状态啊，不要太干了。然后把这个刚才切好的青蒜，放在里面。你看这个鱼花都开了啊，是不是？你看鱼籽、鱼花，哟，你这鱼可拍到了。把这个鱼的汁看到没有？浇上去。对，这个要是个鱼盘子的话就漂亮了，是不是啊？那是不是？你们就不要吃咸菜了，对不对？还能吃2顿的，你看这个鱼就这样子的。喜欢吃，老头就喜欢吃这鱼了，是不是？回天天叫我，你不做买你我做了那个。或者放在碗里啊。哎呦，那这烧的好。阿姨，交给你了啊。这鱼烧的好，你好好看。今天这个虾啊，我们家里面最常见的烧法，姜丝、这个大蒜和葱。我们烧虾了啊，加一点菜籽油、热锅奶油，把这个姜丝啊放进去，大蒜放进去，把这个香味啊给煸出来。这个虾呢，我们也不炸了，因为在家里炸啊太不方便了，然后就煎一煎，两面把它煎红。我加2个干辣椒，已经煎得很红亮了，对不对啊？老抽呢，太加进去呢有点太浓了。那我们先加点水在里面。如果有生抽，用生抽了。对，用生抽嘛，这样复吸一下，然后加点醋，多加一点没关系，加在一起放到里面它方便一些。加点蚝油，加一点蚝油啊，它提鲜。这个糖呢是在里面是提鲜的啊。加水呢沿着锅边加啊，大火烧开，加盖焖3分钟到5分钟之间嘛。太长了以后啊，它那个虾肉啊就老了。一般的3克的盐嘛，1分菜一般的3克盐。我们4分钟啊已经到了，开盖，你看，它那个，对，它那个蒜的香味出来了。我们把这个葱啊放里面，放完以后，你看在这边要翻个身，要翻过来，对吧？葱啊要烧一下，开大火，来一点水晶粉，对吧？怎么能不好吃的？你讲，你看，最大本事啊，烧的这么好，这老李人讲好，我们心里面啊是美滋滋的，是吧？对吧？把那么钱也花了，我们零钱花了还可以挣呢。那么要花钱呐，你光像他讲，老人家也过不得瘾。好，尝尝菜。怎么样？你看味道好，这味道好，因为虾烧开了，这虾好吃，好吃啊。比饭店的话虾好吃的。好吃，香。饭店烧的还是这味道。好吃。这个俺们80多岁了，没吃过当鱼，没有吃到。吃的都吃的。吃的鱼，大家都吃过两的。在家里面，下次你们那个咸菜少吃一点。能不能花钱，我心里头有点过不去。能不能挣钱也是不容易。你们看那么年轻，我的娘，我的娘，你们这小孩子，我真谢谢你们。叔叔阿姨，你们身体健康，现在我们就走了。走啊。爷爷奶奶再见。